我抓的是这个小三猫的推土机哈。这张的话呢，我是直接我的关键字的话呢是不是3视图，就是小三猫哈。来，好，那我现在的话整个机器来看，比较稍微有点像这个2D 的，像这一张有没有？这个有点45度有没有？那个他们要卖这个机器的话，卖汽车一定是45度角 ，OK 吗？好，因为可以看到我们2个视角嘛哈，这是很正常的一个展示方法。那我们的立场是要描绘，所以可能画一个等角，这里画个等角式的哈，或者透视的，所以我就找一个比较偏重的，比较像什么，像我们的这个侧边的。好，假设我照这一张哈，比较像正的一个什么正的测试图哈。那这一张我把它抓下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会抓这一张跟这一张，当然抓这张解析度比较高。好，那我把这张的话呢，直接储存起来。OK 哈，储存另存图档。那当然存到你的这个哈 ，Hello， 存到你的这个我们的这个资料夹里面了哈。来，个人资料夹。那我现在直接的话呢，放到完成图里面。那这个路径要小心了哈，名称哈，名称既然跟它一样啦哈，所以我们的话呢叫小三猫，对不对哈？所以直接的话呢，后来我先给它个命名，等它改名字，叫1号。那副档名是 JPG 哈，它自己的方式。这样进来了哈，这样可以吗？哈，我把它储存起来。那我的话呢，等一下的重点是我们跟同学沟通一下哈。我们这个图的话呢，后面因为我们没有上室内，像我上室内设计会讲一个观念，叫做我们的这个拼花哈，就是地板会拼石材，拼花。那有一次我不小心拼花的那个路径的话呢哈，把它改成无路径。因为有路径、相对路径跟无路径，我们插图片这个问题，结果发现无路径造成很大问题。我们再打开的话，那个图片都不见了。所以 CAD 的话呢，在我们的后面的话呢，图片插入到 CAD， 这图片还要出现的话，都要注意等一下的方式。所以我现在的话呢，已经有1张进来了 ，OK 哈。那这一张的话呢，我把按右键把预览看一下，这张图片不会太小。好，不会太小哈。那假设刚刚的话呢，我在这个地方，从这里的话呢做另存图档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话呢，这个地方小三猫档图机，我给它一个一样1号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这张图片的大小。好，这张图片的大小的话呢，我们再直接的话呢，好看刚刚的这一张哈，有2张了，2张图片。这张图片是刚刚抓，你看大小就不一样，有看到吗？大小不一样哈，所以网络上用图你要会用。好，所以这张很小张，这张是大张的，有看懂吗？解析度不一样，再放大的感觉。那这张的话呢，再放大会怎么样？就会模糊。了解解析度意思的哈，所以图片大小一定会影响哈。所以这一张的话呢，我就不用它。所以尔后的话呢，在网络上用图，我应该把它删掉就好了。网络上用图的话，你这个版权是别人的，这张相片版权是别人的，我们是来练习用的。OK 哈，那你的话尽量就是记得要大，好要大。那我们这样进来的话呢，直接开一张我们的这个样板进来。那你的话呢，我现在用的是 STR， 目前是这个图层，我不要哈，我把它改了颜色比较像一点的，有点像橘色的哈。我们这边我没有橘色的，我拿粉红色的。我拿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去插入点阵式影像这里，好。那点阵式影像的话呢，等一下进来的时候，找到你的资料夹的完成图的这个小三猫档图机，它会抓的是影像档，可以吗？好，看你是什么样影像档都可以哈，是 JPG 或 TIFF 或者什么什么 PNG 什么都可以。那现在把它这个地方放进来，注意荧幕上有看到吗？来注意这个地方路径哈。那我刚刚提到说，我曾经的话呢，在大室内设计的课。我们讲到后面的话呢，地板拼花，或者我们的话贴石材。今天的话呢，拼了一个很漂亮的花纹，用木头去拼哈，木纹去拼，或者我们的这个地板用石材去拼哈，拼不同颜色大理石拼个花纹出来。那这时候注意一下，我曾经用过无路径，结果后面很惨，每次打开相片都找不到了，而且没办法重复再进来。那完整路径会一样要找这个路径，所以我建议不要。我建议大家以后都记得用相对路径。什么叫相对路径？你把资料夹搬了，它会跟着那个资料夹放到 C 放到 D， 它都可以找到那个名称是可以找得到的，叫相对路径。所以尽量用相对路径。OK， 那不让我换哈，那我先把这个先取消。好，先换完再抓图片。所以点阵式影像插入点阵式影像，找到谁的话呢？哈，找到这个小山猫进来。OK， 它只能这样哈，来相对路径。好，贴附路径先存我图片没有存呐，这个图没有存，它一直提醒我 ，OK 吗？好，那我先存档，嘿，来，好，我们把这个先关闭，来，
所以这个图，因为它要记录所有的图片用插入的方式，包括 Word， 包括你的 PPT， 你要观念，只要你是这样插入的，它都会记录路径 ，OK 吗？好，都会记录路径，所以要很注意哈。来，好，那我们的话呢，所以这张图我先把它储存起来。OK， 我刚刚开了之后没有存嘛，好，来存到我的完成图 ，OK 吗？哈，那名字叫什么？叫做我们的描图练习，很简单。我们今天的话呢，就是做一个描图练习 ，OK 吗？哈，你把这个存起来，开个新档案先存，那等一下那个才能够设定路径哈。那今天我的主题是什么？是汽车，对不对？是属于我们的工具车，好。OK 哈，工具车款哈，来，我的主题是汽车的车款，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今天存起来了，我今天用6号图层去插入，就可以更改路径。你刚才看到我路径不能改嘛，要先抓图片这边才能改，有听懂了吗？所以千万不要用无路径，看哈。那相对路径的话，每次都会找哦 ，C 就是 C 哦，你把它搬到时间点叫1，它就找不到咯，就出现错误咯哈，用相对。听懂哈？相对的话呢，你从 C 音碟搬到 D 音碟，搬到什么地方都可以，或是这个资料夹搬走都可以，可以吗？哈，你就有一个完成图的资料夹搬到后面的外面都可以找得到。OK 哈，来注意一下哈。好来，那荧幕上指定放置到哪里？好来，我们比例都1:1哈，来直接进来，你会看到这个地方为什么会这么大？因为我刚的话呢，在抓图片的时候，我是抓大图，不是抓小图。假设进来很小。有时候我们一进来是看不到，只是小小的，记得先放大几倍，先把它放大，点插入点之后给它100倍就对了。好，那只是很小你看不到没关系，你先点一下，它问你几倍，可以吗？会问你几倍哈。好来，那如果你看不到的时候，记得再把它打100倍。我现在是看得到嘛，说按 Enter 就好。我看得到是按 Enter， 这样可以吗？只是你进来荧幕上这个看不到小小的，给它放大100倍，先点基准点，再给什么几倍？有听懂了哈？好来，那这样放大看看，还是模糊哦，放再大还是模糊哦 ，OK 吗？那这个多大？我们用那个尺规量测一下，今天大概的这个地方到对角线，看一下它尺寸，其实我们可以看到是多少，200多 mm 有没有？我们单位是 mm 嘛，所以它的图片大小，来UN，好，我们单位的话呢，哈是 mini，OK 吗？好，所以目前我进来大小是这样，记得哦，看不到的话要放大哦，给大家来